欢迎收听华瑞投音观点。高评级投资级信用债利差在本周小幅放宽了1个基点，而同期标普500指数却再度强势上摇了 1.2%。这项在2026年5月下旬显现的微小背离，正在将全球固定收益与权益市场的技术性博弈推向一个全新的临界点。如果您的投资逻辑还停留在股市涨，信用债利差就必须收窄的单一线性框架里，那么摩根大通最新发布的全球信用市场策略报告将会彻底重塑您的跨资产配置视野。当全球资金仍在为人工智慧科技股的非理性融涨而疯狂时，底层债券市场已经悄悄拉响了技术性重新定价的警报。这并非一场由信用基本面恶化引发的危机，而是一场在美债10年期殖利率从高点回落，大批发行商紧急进行债务结构转移背景下，由技术性供应过载与板块风格重组交织而成的资金大腾挪。首先，我们来看看摩根大通在报告中揭示的信用债与权益市场的脱钩真相。摩根大通指出，高评级投资级信用债利差近期整体维持区间震荡，但在边际上已经开始出现跑输股市的迹象。在本周美股标普500指数再度上涨 1.2%， 且主要由非必需消费品与科技板块拉升的背景下，高评级信用债指数却逆势放宽。这种局部脱钩的底层推动力完全与美债殖利率从高点回落的技术性反应息息相关。摩根大通分析指出，目前高评级信用债的整体收益率已经从近期的最高点向下回落了20个基点，来到了 5.47% 的水准。尽管这一收益率水平仍比过去1年的平均值高出16个基点，但20个基点的短期降幅已经在实体企业的财务部门中引发了连锁反应。这并非预示着信贷环境的收紧，反而表明企业正在利用殖利率见顶回落的窗口，主动调整其债务期限结构，进而对债券市场的短期供应端施加了实质性的重力。这场由殖利率回落引发的债务转移，在摩根大通的量化持仓与发行数据中得到了最直接的实证。摩根大通指出，随着长期债券票面利率的下降，大批此前被迫滞留在短期商业票据市场中的企业发行商开始大规模重返长期债券市场，以锁定更具确定性的中期融资成本。数据显示，在本周这个因节日而缩短的交易周内，仅周三一天的投资级信用债新发行规模就高达200亿美元，创下了本月以来最为繁忙的单日发行记录。与此同时，全美商业票据未平仓总额在本周暴跌了高达400亿美元，录得了今年以来最为惨烈的单一星期跌幅。这项高达400亿美元的世纪大转移，直接说明了市场并非面临流动性匮乏，而是企业主动选择了将短期商业票据债务期限化的防御性财务操作。这种由发行商回归长期债市所造成的短期技术性供应过载，正是高评级信用债利差边际放宽的唯一推手。为此，摩根大通将6月份的信用债发行总额预测调升至高于历史平均水平的区间，这也预示着信用利差在短期内将继续承压。在殖利率见顶、债务期限化转折的宏观格局下，全球机构资金在固定收益内部的配置比重也正面临着投资级信用债相较于机构抵押贷款支持证券的技术性博弈。摩根大通在报告中指出，尽管高评级信用债利差因新发行量暴增而出现边际放宽，但相比于机构抵押贷款支持证券，投资级信用债在当前环境下依然展现出更为稳健的配置韧性。这项配置优势的底层逻辑在于，机构抵押贷款支持证券目前正面临着难以逾越的技术性逆风。随着美债10年期殖利率在 5% 关口下方高位震荡，房贷市场的提前还款风险与延伸风险正在双向锁定 MBS 的利润空间，这极大地限制了其相较于国债的利差压缩弹性。相反，投资级信用债虽然短期受到发行量释放的挤压，但其发行商的资产负债表质量依然处于历史性的强韧期。企业强劲的利润交付能力与极高的利息保障倍数，使得高评级信用债在利差短暂放宽后，依然是全球主权基金与退休基金在殖利率见顶期用以锁定高额绝对收益的首选防御工具。为了帮助投资者在这场信用利差与发行风暴中寻求最安全的避风港，摩根大通在报告中特别点明了4大具备极高性价比、值得战略性加码的优质产业。第一，也是最核心的防御阵线，
是高现金流、低波动的传统必需消费品板块。摩根大通指出，在当前高通膨与高汽油价的宏观逆风下，这对传统必需消费品龙头展现出了近乎无敌的成本转嫁能力与稳健的特许经营溢价。其极低的盈利波动率与丰沛的自由现金流，使其信用利差具备全市场最强的抗震荡属性。第二大加码产业是资本充足率处于历史高位的金融板块。摩根大通分析指出，随着降息预期的延后，大型银行与保险巨头将会在更长时间内受益于高息差利润。其极其深厚的资本充足率为金融债提供了无比坚实的信用底盘，这使得金融信用债在这一轮利差重组中成为了性价比最为优异的加码标的。第三大加码产业是具备强大防御属性的公用事业与基础设施板块，这类企业的营收高度受到政府定价与法规保护，其现金流与宏观经济周期的波动几乎完全脱钩。第四大加码产业则是高质量的核心工业与精密制造板块，这类企业在供应链重塑的背景下，拥有极高的订单能见度与充足的资产抵押空间，是全球资本在信贷拉锯期进行精准对冲的优质选择。分析完这些密集的发行数据与技术配置博弈，我们必须深入透视这场信用债与美股的局部脱钩将会如何影响未来的全球资本版图。华瑞认为，高评级信用债利差与股市融涨的局部背离，本质上是全球宏观资金在面对美债殖利率见顶这一历史性拐点时进行的一次防御性权重重构。市场长期以来将信用利差的放宽误读为信用风险的抬头，而忽略了在企业资产负债表极度健康的背景下，发行商将400亿美元商业票据向长期债务期限化转移的主动财务管理行为。这并非实体经济的失血，反而是企业在殖利率回落期锁定长期廉价资金的理性展现。同时，华瑞认为，加码高现金流必需消费品与金融板块，展现了高利率新常态下信用资产配置的必然转向。尽管科技板块在 AI 浪潮下吸引散户，但机构已意识到高利率对实体信贷的滞后侵蚀效应。通过加码具备强成本转嫁能力的必需消费品债券及资本充足的金融债，投资者不仅能在供应过载的短期震荡中获得高票息安全垫，更能在经济增长收敛时锁定稳固利得。当然，未来仍需防范两大核心风险。第一是新发行规模在6月及第3季度出现失控的供应井喷，若美债殖利率加速下行，引发更大规模企业再融资，极端供应踩踏将对高评级信用债造成流动性压力，导致利差剧烈放宽。第二是全球通膨预期再度死灰复燃，若地缘政治引发能源与建材价格暴涨，迫使央行维持优派，使殖利率突破 5.5%， 企业期限化转型将中断，不得不重新退回高成本短期商业票据市场，压制企业利息保障倍数与信用评级。华瑞认为，摩根大通这份报告用客观的发行量与商业票据位移数据，揭示了殖利率见顶期全球固收配置的真实定价。这并非信用危机预演，而是一场由债务期限化驱动、高评级信用债技术性放宽以及高现金流板块精准加码主导的结构性调整。对于投资者而言，要把握这波脱钩红利，操作重点应从空泛的利差波动转向对资金转移流速与发行吸纳率的精细验证。布局中应跟踪2条线索。第一是美国商业票据缩减速度与高评级信用债新发行规模的相对比例。当400亿美元的 CP 流出在长期债市中企稳，且新发行量被顺利消化时，往往预示信用利差短期见顶，高评级信用债价格回升。第二是密切注视机构抵押贷款支持证券相较于投资级信用债的利差溢价，以及金融债相较于非金融非必需消费品债券的利差变化。这2项指标才决定了企业能否在利率拉锯期锁定持续的防御溢价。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